吴桐妹告白两个爸爸意外爆羞，杰凯和亲爸同天生。贾静雯和前夫孙志浩离婚后，双方都各自在组家庭，二人所生的女儿13岁女儿吴桐妹 Angel 和同父异母的妹妹布布波妞感情很好，时常分享家人照片。吴桐妹近日在一个发文祝福两个爸爸生日快乐，意外曝光修杰楷和孙志浩同一天生日的巧合，让网友惊呼这几率也太低了，两个老公同月同日生。吴桐妹在一歌先是晒出和修杰楷、贾静雯的合照，感谢修杰楷一直以来对妈妈照顾，谢谢你一直以来对妈妈的照顾，我也很佩服你可以忍受妈妈的脾气，透露修杰楷在他心中是一个可以聊心事又可以一起玩的人，并大赞对方是个超级棒的人。修杰楷随后也留言，我也爱你，我们大家的大宝贝。另一张照片则是他和孙志浩的合照，他用英文写下对爸爸的生日祝福，他先是谢谢爸爸这二年的照顾，更直言他真的非常爱爸爸，远远超过文字能表达的一切，他也透露很享受和黎若亚一起生活，并称呼对方 Novia 阿姨，可见二人感情不错。